你两个拜托啊咧，莫安尼紧甜甜啊，挨老医生药好咧。好啦，挨打天花，先落去来平下弄啥啊？哎，出茶色莫靠天花。哎，我阿公啊，莫要紧啦，那以后莫上班了咩？那出得便宜啊。哎，东东，拜托啊咧，阿公哦，有挺难讲的事情。看到了呀，那嘛见莫烦咩？我阿公，你放心啦，哦，我唔会老骗人讲嘅啊。啊，他真是迄讲得嘅病啊！医生讲，俺射护线有怪东西爱拿铁，拿铁还是冇人用咧，摸一条病来卡，安尼有欢喜冇？啊？哎。爱到得了，强加双脚，强加下脚，阮是为到马甲一下，用力用出聪明，不管路上有个翱翔。你的身体看有安杂，那不？唉，俩是你丢啥？对癌症冇了解。你看，那你也看有嘞，下面那凶棒棒的，系冇？啊？癌症做出去我嘅好朋友嚟啦，冇事，放心。傅阿公啊，他经历了那么多次癌症治疗都没有被打败，而且还越战越勇，我们都超崇拜他的。看到我，但像100哦。哎，骨卡多摆嘛冇要紧啊，哎，两个世界暗讲，俺用啥的提早离开哦。再讲，俺还有很多事情忙做。俺好眼低度，还有按等一下个事哦，俺莫按简单就消停啦。放肆，不是烦恼。这
这是那个抗癌药剂的副作用，很多病人啊都承受不住，但是破落阿公却从来都没有喊过一声苦哦，他真的可以说是我们医院的模范呢。还是啦，刚好，那么伫得你迄情形。你嘛好歹势，普罗阿公是真正的恶毒狗，来就不，不是烦恼啦。对不起，你这么努力的活下去，我却不爱惜自己的生命。以后我不会再做傻事，真的对不起。高柳，等一下，不行你去，我们就进去，给金针菇一个 surprise， 好不好啦？好。Oh iya, Sioce-nya baru saja keluar dari rumah sakit 2-3 jam yang lalu dibawa mamanya. 教头，他说他已经出院了，他妈妈早上带他出院的。哦，出去了，就这样，谢谢。你爱上物个？迄伫咧上要辞职，要去上外课。喂，那有没有假天发？有条事情啊。你还好吧？抽烟你有冇讲哦？冇啊，冇事情嘞。哎呀哈！我先出去，再见。
怎么来了？我来问你一件事情，我想确认一下，我们分手了吗？你觉得呢？走吧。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事要先走啊。你怎么回去？你朋友载你吗？对啊。哎，教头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我帮你介绍一下。快点。他叫 Michael， 他叫教头。我们见过。是啊。我跟你说，在阳光学院里面啊，他们大家都叫我们俩的神雕侠侣哦。神雕侠侣嘛，他是教头，因为他很火爆；我是仙女，因为你知道我为什么叫仙女。然后我们俩很好，很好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他载我回去了，我先走哦，拜拜。他看着我。
小姐，你草本伊倒带很用诶，做得人来讲嘛。水都爱用，你每去请麦克嘿，用迄几只高条，人送转来啦。送转咯？系啊，送转来啊，无还难唔转来啦。毋免讲，伊只洗毛诶吼，洗就洗到爱用穿得嘿。好彩哦，人家同事哦，看迄个一整排毛哦，有办个事情，还可以用甲散啦啊。一时的就唔记得。跟你多带有一起 Michael 么咯？叫我朋友嘞？冇可能吧？嘿嘿，做唔得打电话问你啊？从来咩都按用，专门清楚来啊。问清楚，按用做，就像俺常做的加本机用啊，这么贵，就算变到龙虎婆，嫁唔出去，俺没敢烟呐。哎呦 ，Michael 唔系按用的人啊，记好。好嘞啦，莫讲人讲遐啥人啊？啱啲，你就看到嘞，一个什么嘞？全家不卡走。哎呦，哦，难电机，我哪讲嘛？好啦好啦，唔去讲就唔去讲。嘅条路呢？你有乜嘅打算？你希望俺辞职错吗？哪啲啊？你讲的冇唔错啊！哎呦，就系少不条件咧，俺打嘛。俺爸同俺做到同好啊，做得比这个学生的。其他人生负责，结果咧，朋友做唔好，欣赏咩係一個不好嘅妹，總係本錢。好嘅啦，俺啲我講嘛嘅，俺嘅就唔是講，俺要手藝咧，俺都缺。唔好，今後啲俺係講嘛計啦。我还张头拿痛。好啊，今天姑啊，今日请假啦。比如嘛，也很是闷。伊啊，听说啊，伊前条路诶，毛啊都准备留好啦。啊，看哦。我听说哦，伊哦，你请找有钱人哦，做小奶奶的啦。哎呦，伊要的小命还没低，你看，伊啊，伊的条件带到呀，你看要2个月来，哈，做到为死，做很多事情，你哪有比你钱听听？哦，还没要得睡觉的事情，看到。其实啊，家己做高中的阿妹哦，闷很啊。唉，乃至上哦，
金针菇也唔免安尼经营啊。哎呦，上桥讲，唔是一家变一家的啦，人家还慢开提防，好，人做的本人家一多钱，系冇？也后上来做事情了，都来来去去啊，马上你们对的提防哦，好，做一生意呢，系冇？时代冇咁样的啦，有马上想买呢，系冇？何总用点力啦，用力啦，他都不还手。我不喜欢打架。啊，打这不是打架，这是运动。是运动。哦，你用力，他才会用力。用力，来，用力。哎，比赛快到了哦，这几天我们训练会比较严格哦。严格。加油！哦，你这个力道，到时候比赛会完蛋。来，不选，再来，你又挡不到。你很暴力耶！金针菇比你温柔多。金针菇嘞？哎，对啊，他冷嘞。他现在在休养了。好，可是我们这几天呢，请到一个助教来帮我们的忙。各位妈妈。冬妈好，请多多指教。用油喊回来。好，继续练习。哦，喂奶有够累的。好像怎么吃都吃不饱。那你怎么都不吃？想辞职了？学姐，你做中途学校老师那么久，都没有遇到过挫折吗？是什么力量支持你，可以让你做那么久？我不是已经落跑了？不一样啦。你去生小孩，哎，不得已的啊。虽然小虎身体不好，照顾起来很累，但有时想想，我却觉得有点庆幸。至少，我不用再对别人的孩子负责。我不知道你遇到什么事。其实我也不敢追问。学姐怎么会变这样啊？有人说为母则强，其实我觉得，反而我当了妈妈以后，变得比较脆弱，或者说比较自私。我现在只想好好照顾好我的孩子，我的家庭。我不想在半夜匆匆跑出门去派出所保那些孩子，我也不想再担心孩子回去怎么面对他的家人，在外面是不是交到什么坏朋友。你问我以前是什么力量支持我这么久？择善固执。心中有爱。
我想都有，但也没有这么伟大。就是一股傻劲。练习攀岩的目的呢，就是要练习在害怕的时候做选择，强迫自己啊，看你是要保持原状，还是要向前一步。再一步就会到终点哦。我每次都这样跟自己说。亚基发，主公按多年，翻译机后。呀，那讲唔出来啊！好教哦，本来就应该爱追求进步、自我要求啊。啊，你有当做得做了个较大个好生的咩？做得永续经营啊。新来的呀，哈，马才强的呀，这个出门那个，哈，正气哥呀，满江红。老兄，你有骂发哦，你就对俺讲。无人啊，这么对讲老东讲都好个啊。你会讲嘛呀你？改谢啦。你讲回就抽啦。哪个意思在讲哦？你头皮屑。家法为什么会有头皮屑？当我太家都这样啊！也是你啊，你属咩嘅孙啊？好，你好，也是我从一出讲嘅，我嘅后生嘅哈，正义我祝你啦，我祝你。你好，东个阿妹。你好，后生嘅，今天不我是嘟还有点事情啊，我会处理。你呢就带你妹呀附近老啊嘞，顺便记得。请人家食晚餐。阿公，啊，俺有些呢？有些冇要紧啊，交本路向咩？哎，人家按难得来啊，替我做一下主人嘛。来，做乜計啦？做乜啥啦？冇嘅做乜計？嚇，你叫佢做乜啊？看冇是冇悶。胸前啊，也还看不出来。胸前哦。做你妈的主人了。那看高条哦，應該唔會中意啊嘛，避美嘅啦。2-3年後一看就冇乜點對啊。衣服還好啊，也沒看得出來啊。人老公能看出來咯。你怎講？一猴子呢，冇乜嘅什麼朋友咩？見咩假咩？假嘢條牙啦假，
总卖讲的啊。哼，爱还有阳光好人是科技传宗接代，讲乜呢？我该啊，传宗接代啦。系啊，呢种的事情可不爱不做的啦。哼，你好意思啊？啊，那个方言也吐得出来啊？没啦，爱哦，叫青提凉茶哦，一零高粱，淋的水，and 就补，较想出俩个模切推的啊，饮酒啊，开肚子结婚，啥都像伊安尼啊。没啦，去做个动物啊。唔对，伊个迄好教高中，伊个迄主念呢，按用讲法，干糖的。冇啊，也都会年轻呢 ，human nature。还 human nature 嘞。我俩当都唔咩，都唔啉酒醉是。哎，你都在干嘛啊你？没啊，那看你甲讲的啊，系嘛？对，系嘛？系嘛？系嘛嘅，真嘅啦。一本来人家外文系，系嘛？你老人家讲嘛个 human 嘛个 human nature。哎呦，真嘅啦，动作事情有动作方法都得。好啦，你讲个就错，我做事。陈哥，个酒呢，不然厉害嘛？人家高粱呢？爱高粱，系啊，等后生的结婚证拿出来用嘅。没给啦，个面床下背嘅啊，面床下背嘅蜈蚣酒啦，个湖边酒咩？唉，你还眼强还忙多些个就个时间啦。个有好嘛？等是有些辣也好是抢菜。我爸说我没肉，哪有抽死班？我照顾嗰條聲嘅呢？用人照顧，本來好嗎？本來好。夜晚佢都冇得捱。真係懂喺地方。冇茶啊！要茶啊！张老师，你也没懂球哎。
都唔講花。冇啊。我可能都冇解釋，用呀。本來就什麼多了。玉兄出過世嘅，基本你我19了。做本嘢係食到都難看啦，我注定。然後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天上的星，背後來啦！不是星星，這不是星星，我是仙女，不是星星。你是白痴哦！那把我們放風箏哦，放風箏，都沒有放風箏，都沒有現在不是。哎！張醫生，別鬧了，不要鬧了。都沒有放過風箏，如我自由放如你有些。張醫生。某些。某些人你終於愛好。難通誒，做本嘢係整件冇衝嘅東西啊！有想過一件事情嗎？好像不夠愛用力量。
想过一件事情哦，喊一摆，唔想我变到用的个人，共用的个想法。条摆无想过，因是唔够晓，系种开始想，系我变到另外一个人。说马该啊？我喺因为普罗阿婆，还有阿公，真转来好嘢。对我来讲，就系一分条路啊。老实讲，一开始，我根本就唔系真经关心佢哋。后来，肯定是我发现你把这个工作当成是生活的重心。你天天好上嘅笑，天天教你的爱心、热情，还有活力，影响了在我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包括我。还有主任呢，他变得很不一样，他眼睛有爱。那些都是假的啦。什么东西是假的？我听不懂啊。我觉得我自己改变很多啊，就是你知道，我一开始都只看到学生的举止、行为，可你看到他们的心，然后我甚至觉得你让我看到他们的未来，我就开始慢慢在想，那我的未来是什么？然后我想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人？都是从认识你开始。姑嫂，你真應該辭職。冇錯。那醫生你看好。咪咪。对呀，那你真好。哇！你好不好？好啊。
比到冲天高，自由啊自由，唔好上太多。变到因公起台风，唔也比天高。了破，你用为安言，扛起魔术的塔片，对多将心的眼，自由呀自由，唔好受你拖，变多数的人来自，汉江归唔得。